如果你的链接到了二阶段就断流，我觉得你可以尝试一下改变一下你产品定价的思路，就是所谓的劳改型，可以让你的链接同时拥有大促横幅、首页推荐、场景推荐、全网低价标。如果链接都已经有了这些流量的加持，你还出现二阶段断流，只能证明你直通车的出价太低了。具体怎么去进行操作呢？这条视频点个关注，点个赞，分享给你更多的朋友去进行看一下。第一，把你的产品的拼单价格虚高，先去卡一个场景的优惠券，因为场景的优惠券是不比价的，再去把你的 SKU 加一个空格，再去报名一个22347带大促横幅的。这个活动几乎不会产生太多的比价，如果比价了，加个空格编辑一下，再把空格去掉，再编辑一下，基本上就解决了所有的问题。再去报名一个新客逆减券，再去报名一个产品的逆减券，用这样的方式去做劳改型，你会发现出单就像喝水那样简单。同时二阶段再断流，切记就是直通车产品出价不行，要不是你选品不行。还有一个最重要的点呢，就是很多人在店铺里面出现断流的链接呢，都是发布相似产品造成的，不要再这么去进行操作了。手动去发布机会商品，觉得麻烦，直接用官方的工具叫飞鸟商品管理，里面就有爆款的裂变，并且每条链接都带机会商品标，裂变出来的链接呢，直接点一个 AR 自动生成，标题、主图、详情全部不一样，还支持拼多多办拼多多。只能告诉你这么多了，这条视频记得点赞、关注和分享。